好，首先我们来热身，warm up。来，有你选择。上热 C 晚上 F 两个儿子 O 一电话 D 看书 A 工作 B。很好，好，下面我们来读一下，有力。三个字，选择三个字，三个字，找一个新的对话。好，哈，这里哈，我们来读一下，有力。想热，工作，晚上，电话，儿子，哎呀，看书。好，那么这里有一个例子，example，天，来读一下。前天晚上我正在家，哦，我正在家里，看书。哦，儿子给我打电话，说他不会来了。不回来了，啊，不回了，很好，好，有不力。回，不明白了回，吗？选了嗯。四个词，造了新的对话啊，新的故事。好，然后嗯，现在哦，该你了。嗯，承认工作，OK，电话，儿子看书，嗯，承认完善工作，哦，承认，金钱是他的承认，但是打工作很忙，很慢，很忙，对，他需要。加班，我需要加班，所以啊，why celebrate？哦，好，所以他不能，你想说啊，过生日吗嗯嗯，？Celebrate，对，所以他不所能以不能过生日，Celebrate，过哦，生日。过生日，对，因为。他回到家太哎回到家哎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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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因为晚上11点他才回到家。很好，有力，很棒，很棒。